用苹果手机的有福利了，一招教你搞定热门视频的音乐提取，要学的抓紧。先打开短视频 App， 在搜索里输入自己想找的音频，找到想提取的视频，点击要提取的音乐视频，然后点击视频左下方的箭头，看到这个页面后，点击复制链接，打开这个 App， 点击弹出空中的允许粘贴，点击下载导入按钮，等待几秒，你想要提取的音频就提取成功啦。从什么都没有的地方到什么都没有的地方，我们像没发生。提取好的音频还可以进行剪辑和淡入淡出。我在脚步急促的城市。还有音频格式转换，快去试试吧。